夜空缀着繁星，廊下繁花轻晃，两人依偎栏杆，发丝拂过衣袂。他开口：“殿下。”月光漫过他侧脸，他垂眸低语：“没有你的人生。”他发丝缠上光影，眸中映着交错的面容，轻声对我来说没有意义。他俯身目光锁住他，话语恳切：“所以求你了，别跑了，而且只看着我。”他睫毛轻抖唤：“公爵，殿下。”他侧头发丝遮了半张脸，我已经告诉过你了。他气呼呼瞪他，这可不是你演绎这个场景的方式。还有刚才那只手也是，你的整个身体都在颤抖，我能感觉到汗流浃背，就好像刚跑完一场马拉松。照这个速度，你真的认为你能拯救世界吗？我叫卢因德·博文，我是这个帝国的一位公爵，而此刻我正在接受诱惑之术的指导，指导我的人正是公主本人。为什么？当然是为了阻止世界末日的到来。我重生到了一本黑暗悲剧的耽美小说里，双壳被传奇，故事围绕着被众神宠爱的男子泽维安展开，还有两个为他争风吃醋的痴迷恋人：海伦帝国皇帝莱修斯，巴哈特帝国的暴君卡利昂。三角恋升级为一场战争，试图赢得泽维安的好感，直到两个痴迷的人都战死沙场，海维安因愧疚不堪而自杀，上帝怒不可遏，终结了世界。小说就是这样结尾的。所以为了防止这场破坏，公主和我联合了起来。我得说多少遍啊，原来的男主喜欢那种占有欲强、疯狂偏执类型的人，所以作为一个男人，我正努力让自己变得更有魅力，比那两个原本的疯子，并作为一个秘密项目的一部分去引诱泽维安穿进一本暗黑必要小说。如今我还必须去引诱男主角，但这个计划有一个致命的缺陷。罗莎琳的吼声在我耳边回响：“姐姐，你到底在听吗？”我自己的结巴道歉声也跟着响起：“对不起，那个缺陷，我实际上不是一个男人，我根本不是男人，我是一个女人。”我那充满恐惧的声音再次提问：“那个罗莎琳，万一有人发现我是个女孩怎么办？”她的回答伴随着出鞘短刀的寒光：“那你就死定了。”无声无息，不留痕迹。所以姐姐，她的话语在月光下的宫殿上空回荡。只有练习才能救你，我只能承诺我会尽力。所以像我这样的一个女孩究竟是如何最后女扮男装？我们得追溯到很久以前，22年前，在伯温公爵战死沙场的那天，我生于一场风暴之中。房间内，两个男人压低声音交谈。这么说，他的恩宠真的消失了，没有男性继承人，伯温家族将会怎样？我们现在所能做的就是希望这个宝宝是个男孩。产房内，产妇惨叫撕裂雨夜，哭喊女仆夫人再加把劲，就快成功了。产婆颤抖着报喜夫人孩子出生了。老妇急切追问是男孩还是女孩？女仆支吾这是个女孩。老妇沉默片刻，冰冷下令召唤魔法师。现在，老妇站在廊下对众人宣告：听好了，公爵夫人因难产离世，诞下的是儿子。黑暗魔法光芒骤起，我在魔法漩涡中被迫以男性身份成长。任何一个普通婴儿都会抓狂的，但我不是，因为我记起了我的前世。我盯着华丽房间的水晶球，满心惶惑，这是怎么回事？我当时只是一个失业的求职者。就在我通过了多年来一直为之准备的那份工作的入职考试的当天，我本该佩戴徽章的那天，车祸强光吞噬一切，我在一场交通事故中去世了，然后在一个我不认识的世界里，以婴儿的身份醒来，记忆里的认知与现实冲突。我明明该是男孩，可我惊觉自己是女孩。婴儿的我瞪大双眼，满是不可置信。我大哭着向抱我的人抗议：你说男孩是什么意思？我是女孩。就这样，我作为便装贵族的生活开始了。我原以为身为公爵继承人意味着生活会轻松惬意，但是结果发现，作为继承人伴随着一些沉重的期望，痛苦的黑魔法成了家常便饭。继承人训练残酷无比，直至最后被迫无休止的学习，还得忍受剑术训练，直到全身颤抖。而且自从我成为一家之主后，我就从未真正休息过。被派往战场后，我赢得了边境守护者的称号。直到成年，议会厅里众人议论安东尼子爵家的继承人还没定下来。我坐在主位，想起自己的人生，从未以女性活过，一直伪装成男性。众人翻遍家族分支，找不到合适继承人。有人提及子爵有7个女儿，却被反驳帝国法律规定。我勉强笑道：我开玩笑的。可我心底清楚，只要身份暴露，我很可能会被处决。当我回想起这些，我真的很努力，全然不知这个世界的任何情况。为什么黑魔法不能修复这些问题呢？它甚至还能让我改变声音。大人，一位身着长袍的商人请求觐见，但最艰难的部分却是，随着时间的推移，我的身体变得愈发有女人味，所以我用黑魔法来掩盖这一点。我不得不进行一项1年1度的例行活动啊。这种痛苦从未减轻过。你似乎非常痛苦。你想听个有趣的传闻来转移一下注意力吗？你知道皇室只有一位公主，对吧？那位安静又举止得体的公主，有传言说她疯了。哈，公主殿下，我去宫殿参观时跟她打过几次招呼，但她看起来根本不是那种人，一定是发生了什么事。与此同时，在宫殿里，自从她掉进水里后就一直是这样。你是说罗莎琳？是的，殿下。她莫名其妙的一直嘟囔着胡话，又哭又笑，就像疯了一样，毫无礼貌可言。也许我可以拿这个当借口，把莱文召回首都。这件事对我来说太重要了，我无法独自做决定。去把我的老朋友伯恩公爵召来。海伦帝国伯爵，王储导师伯恩公爵，他无疑是当今帝国中最有能力的人，而且由于他从小就与王储关系密切，所以可以想见他会被征求意见。这并不奇怪，让我烦恼的是，殿下，请停下！花园小径，一位少女快步奔跑，身后侍从焦急呼喊：殿下，请停下！我说过多少次，皇室不能奔跑。少女不耐，回头烦死了，别跟着我。女孩跑到湖边，喘着气大喊：别管我！王储导师返回，对另一人摇头，他眉头紧皱：殿下最近行为太奇怪了，这正成为皇室的一个难题，我们甚至可能已经能
能向伯温公爵提出求婚之事了。公主确实从死亡边缘回来了，这没办法。而公爵和公主之间的一场婚姻，他是理想的新郎，富有且高贵。哈，对，不过要数一数。按紫色氛围里，金发青年凝视对方，你最近很闲，从你对这类事情的兴趣来看。王储导师赶忙低头，抱歉我失言了。甚至连那位善良无害的王储，一提到伯温公爵也会变了脸色。海伦帝国的历任皇帝总是痴迷于某些事物，权力、领土，没有什么能限制他们，纯粹是疯狂和痴迷。在所有海伦皇帝中，有一位被认为是最伟大、最睿智的统治者——莱西利斯·德·海伦。从小心地善良，很多人说他会与前人们有所不同，但我曾见过他现在这样的眼神。回忆里，皇冠少年冰冷下令驳回，他面对大臣请求，眼神里的威严与狠厉。帝国征兵法定年龄是18岁，你敢让我皇太子违反法律，还要派年轻的伯温公爵去参战？在那一刻，映在王储的眼眸中，要是还有其他人敢吭声，我就以叛国罪把你们关进监狱。潜藏在他内心的疯狂才是他的真实本性。现在想来，当时在场的那些人最近似乎已从贵族议会中消失了。话语落下，长廊陷入沉默，仿佛连空气都在惧怕即将到来的变化，气氛有些尴尬。一人率先开口：“那封公主的外号是真的啊？抱歉，我笑得太大声了吗？他们都在谈论王子们。”话没说完，注意到对方脸红，疑惑更甚：“你脸怎么这么红？”两人转移话题，到底公主做了什么，会有这样的外号？以前明明很温顺，最近总说些让人听不懂的话。他们讨论公主异常，却没人能给出答案。罗莎琳最近一直在说一些我听不懂的奇怪的话。一人追问：“比如说什么了？”炒年糕，思绪一转补一句：“我想要我的手机话。”洛斯想起什么，皱眉抱怨：“突然好想吃辣鸡爪配烧酒。”银发的卢英穿着笔挺黑色西装，静静听着，脸上闪过无奈：“太他妈严格了，这是朝鲜王朝时代还是咋的？”卢英听着这莫名其妙的现代词汇，一脸懵，却也没打断。卢英正发呆，突然被莱斯利乌斯的话惊到，猛地咳嗽起来，脸涨得微红。莱斯利乌斯询问：“你还好吧？”卢英却在这时脑海闪过奇异念头，暗自思忖：或许公主也像我一样转世了。卢英定了定神，看向莱斯利乌斯，正色道：“莱斯利乌斯，公主殿下现在在哪？”莱斯利乌斯放下心回应：“她最近被禁足，应该在宫里。”说完疑惑，反问：“你问这个做什么？”卢英急切开口：“真的？那我现在能见她吗？”不管怎样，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我得和公主谈谈。莱斯利乌斯皱眉，严肃说：“卢英，就算是你，也不能这样单独见公主。”卢英急了，高声反问：“为什么不行？”莱斯利乌斯被他的激动吓到，退后一步解释：“这个年纪单独见面会引发丑闻。”莱斯利乌斯揉了揉头，耐心说：“我们这个年纪单独见面传出去不好，而且……”他停顿一下：“皇帝陛下最近身体不好，你也知道，我想成为贤明统治者，很多事脱不开身啊。对这个地方，保守到甚至对未婚男女之间的距离都有规定。如果安公主和公爵单独见面……”莱斯利乌斯想了想，提议：“那我以哥哥身份陪你去，路上还能散散步。”卢英一听，急得摆手：“不行，这样我没法说转世的事。”喊：“等等，莱斯利乌斯，你不是很忙吗？陛下最近身体不好，你要处理的事肯定不少，而且你说过你想成为一位贤明的君主，对吧？要做到这一点，你得学习，你知道吗？我真的很期待看到那一天。”莱斯利乌斯：“对，你说的对。”莱斯利乌斯看着卢英，轻声说：“那我会努力学习，下次你可要夸我做得好。”他伸手轻触卢英的脸，温柔道：“下次我就说你是因公务见公主，这样能帮到你吧？”卢英眼睛一亮，笑着回应：“那可太有帮助了。”莱斯利乌斯又仔细看了看卢英，调侃：“你脸上也有水，刚才见到了。”卢英摸了摸脸，不好意思笑了。莱斯利乌斯挥了挥手，说：“那你路上小心。”卢英离开后，在宫里四处寻找公主，可公主像突然消失了。宫女们也很疑惑，摇头说：“殿下刚才还在，不知道去哪了。”卢英无奈，只能继续找，心里暗叹：见公主真不容易。他沿着小路走，突然听到奇怪的声音，发现一个身影被困在草丛里。卢英看着那身影，觉得说话方式很像公主，试探着喊：“公主殿下！”见有人靠近，受惊般轻呼：“哎呀，你吓了我一跳，我的心差点都掉出来了。”等等，他怎么穿成这样？难道是想逃跑？他又瞥到一旁被切断的铁栏，铁栏切口平整，还被仔细打磨过，心里的疑问更深了。女孩抬头，但这个人是谁？男子走近，看着坐在地上的女孩，伸手掀起来吧，将她扶起，轻声说：“这样会着凉的，起来吧。”女孩红着脸道谢：“啊好，谢谢你。”女孩站定，想起自己逃跑失败，垂头丧气，内心哀嚎：“唉，本以为这次能成功，结果又失败了。”她揉着额头，满心烦躁，压力大得快喘不过气，好想喝点辣的甜的东西。她嘟囔着，把内心的疲惫都倒了出来。吃辣是缓解压力的最佳方式。女孩正沉浸在自己的情绪里，突然听到熟悉的韩语，猛地抬头，瞪大双眼，指着男子惊呼：“你是谁？你怎么听得懂我说话？现任公主是韩国人对吧？我也是，所以听得懂韩语。”女孩更震惊了，追问：“你也？”男子点头，缓缓开口：“我记得前世的事。”女孩听到前世，眼睛瞪得更大，结结巴巴道：“前世。”男子便将自己的经历道来：“我前世遭遇车祸，再睁眼就成了婴儿，本以为是命运安排，就这么活下去，我还以为自己重生到中世纪之类的时代了呢。殿下，您是怎么转世的？”语气平淡，又带着几分无奈：“其实我是穿进书里了，成为一个被偏执狂疯子砍头的恶女，穿越进了一本书里。”女孩突然想起什么，指着男子焦急开口：“哦，对了，还有件大事，这个世界很快就要崩塌了。”男子闻言，瞳孔猛地一缩，不敢置信的喊什么。他望着周围的花园，又看看女孩，满心都是震撼与无措着，这怎么可能？世界要崩塌？
总结公主给我讲的故事。这个世界存在于一部名为《巴维勒斯传奇》的小说之中。故事据说始于海伦帝国赢得对巴哈特帝国的战争之后，并将巴哈特的第8王子泽维安带回来作为人质。海伦的王储雷修斯爱上了泽维安，但巴哈特的暴君卡利昂让泽维安回到了自己的祖国，并将他争取了过来。最终，这3个男人之间的三角恋关系破裂了，2个偏执的掌权者最终同归于尽，而哈维安对此感到内疚，最终自杀了。这里的问题在于，深受上帝宠爱的泽维安去世之时，被激怒的神毁灭了人类，这就是结局。所以你怎么看？他的声音在明媚的阳光下响起，这3个美男子之间令人心碎的毁灭性爱情是不是很美？他将一本摊开的笔记本放在地上，那上面是他潦草记下的原著故事梗概。一张更大的羊皮纸上用粗大的字体写着结局 ：BL 大战，神之怒火，全员死亡，世界毁灭。所以现在你明白我们穿越进的这本《巴比伦传说》的故事了吧？我只能干笑，是的，哈哈。但要我相信这里是小说内部，仍然很难。他却觉得很有趣。你是转生者，我是穿越者，是不是很好玩？但我和公主的故事也是一个难以置信的事实。但有一件事我无法接受，被尊为贤明君主的雷修斯会为了爱情发动战争。我真的能相信公主所说的话吗？我转向他，但是殿下，我有一件好奇的事。他示意我继续。是的，说吧。我自认为思想开明，足以理解同性间的浪漫，但是偏执宫这到底是什么意思？还有 BL 又是什么某种昵称吗？他的表情转为纯粹的困惑。难道说你对这个场景一无所知？这个场景，现在这个场景又是什么意思？在那之后，公主令人惊叹的演讲持续不断。她递给我一本手写的指南，是她为了以防穿越后遗忘而准备的书。书的标题赫然在目，偏执宫的特征：第一，强行亲吻，在分落的锁链中，一个金发男人夺走了一个银发之人的呼吸；第二，监禁与威胁，同一个银发身影在黑暗中被锁链束缚，支离破碎；第三，隔绝，那个银发身影被孤立在黑暗的石墙前。这些内容真的没问题吗？我翻动着手中的指南，脸上微微发烫。无论怎么看，这都像是一份犯罪清单。这就是他们所谓的爱吗？公主双手合十，脸上洋溢着兴奋的光芒。所以改变末日结局最现实的方法，就是让别人成为偏执宫。首先去引诱塞维安啊，这是多么美丽的啊！只要我们能先下手为强，拿下男主角塞维安，他就根本不会和其他的宫产生任何联系。我不知道会是谁，但我已经开始为他们感到遗憾了。要介入这毁灭性的混乱之中，我当时并不知道那个别人就是我。几天后，在公主宫殿的花园里，我手抚着胸口，难以置信地看着他。所以您的意思是，您想让我成为一个偏执宫，对？不然我派你去公爵府做什么？为了拯救世界，必须有一位新的顶级人物出现并引诱泽维安。不管我怎么想，你都是这个帝国里各方面都堪称完美的唯一人选。整个帝国中各方面都堪称完美的独一无二的伯温公爵，而且由于体弱的泽维安有崇拜武艺高强的人物设定，这简直再合适不过。我真没想到会这样。想想看，公主居然选了我作为新的主角。首先，我甚至都不是男性，所以这怎么能算是耽美作品呢？它应该是少年爱。等一下，仔细想想，我现在正穿着男装不是吗？是为什么公主提出了如此荒谬的提议？既然如此，殿下恐怕这个提议有点难办。这是最高机密，但事实上我不是男人，而是女人。什么？我知道你不想做这件事，但你怎么能撒这样的谎？这不是谎言，我用黑魔法改变了我的外貌。公爵眼神沉静，声音如冰下暗流。记住前世今生，我都是女人。公主瞪圆眼，嘴巴微张，真的。黑魔法还有这种设定？小脸上写满震惊。公主捂住嘴，声音发飘。那你其实是我姐妹。公爵低笑，声音清润。好久没人叫我姐妹了。公主小声嘟囔，难怪性格变了，是设定微调吗？公爵眉头微蹙，雷利斯，是的，在原著中，他非常冷漠且自私，有很多关于他是个疯狂混蛋的描述。我也对他与最初的设定相差如此之大感到十分惊讶。这是不是意味着我们的同类雷修斯真的是个疯狂的混蛋？不可能，我认识的雷修斯绝对不会是那样的。公爵站在廊下，声音平淡，但我认识的是比任何人都温柔善良的朋友。公主托腮，眼神迷茫。可我们转世了，故事应该改变了吧？公主摆手，语速加快，先不管这些，现在关键是任务。公主抓住公爵的手，眼神恳切。我知道你本不是男人，这任务超难，但大家都当你是男人，只有我知道你是转世姐妹，求你了。她靠了过去，在恳求他时，她的眼睛闪耀着狂野的计划，成为世界上最酷的假痴迷上衣，请拯救世界。她的脸上露出了灿烂而自信的笑容，让我们一起拯救世界。我们还有大约5年的时间才能让男主角到这里，所以时间很充裕，我也会尽我所能帮助你摆脱困境。我该怎么办？这个故事是如此突然，如此难以置信，但如果世界真的很快就会结束，那么他也没有未来。他记得自己站在宫殿前，博文公爵，欢呼声在他周围回荡。我把自己作为一个男人活得死去活，我不能让这一切如此毫无意义的结束。那么答案只有一个吗？当他与他的目光相遇时，他的嘴唇上浮现出一丝微笑。我明白了，殿下，我没有信心，但我会试一试。真的吗？他尖叫着，高兴地紧握着双手。那么为我们的新伙伴关系干杯吧。于是我和公主为拯救世界而结成的秘密联盟就此开启。公爵刚想喝茶，公主突然制止，解偏执上位者
喝茶不加糖。手快速按住公爵拿糖的动作，公主继续提醒，而且偏执上位者不吃甜食。公主轻拍胸口，别做那表情。偏执上位者得高冷，你得练习眼界。公爵站在阴影里，内心纠结我该放弃吗？成为一个痴迷的上位者，并不像我想象的那么容易。然后几天之后的一个夜晚，月夜公爵走在密道，脚步声回响他低语：皇宫竟有密道，还这么宽敞。但想想看，竟然有这么宽敞的一个地方，你是怎么知道这样一个地方的？这是另一个穿越者的特殊能力吗？公主说：我知道这件事，因为这就是5年后泽维安要来住的冷宫。姐妹拿着这个，这不是一把木质训练剑吗？公主举着训练剑，我教你偏执上位者课程，你教我剑术。现在让我们马上开始，我要改变自己的未来。根据原著故事，这位公主命中注定会作为恶女被斩首，所以为了避免我们一起走向死亡结局，公主决定向我学习剑术，而我决定向她学习那种极致主动的诱惑技巧。公主挥剑10多分钟后瘫倒在地喘气，公主突然伸手轻触公爵脸颊，笑着说：那问题来了，如果泽维安像这样接近你，你该怎么办？公爵犹豫，我也轻触她脸颊。公主抱胸太弱的更偏执，比如用力抓住她，甚至亲吻，然后我紧紧地拥抱了她。公主提高音量，要更用力抓住或者直接吻。你没看战略指南吗？公爵耳尖发红，我怎么能吻你？我说这太弱了，你得更痴迷一些。公主拉着公爵在空旷大殿里重复拥抱动作，远处黑衣身影撞见，内心惊叫，我现在看到的是什么玩意儿？我来这儿只是因为我在空荡荡的冷宫看到了一些可疑的动静，我或许应该把这件事报告给王储，对吧？我的报告到此结束。书桌前，手握着笔停顿，墨水滴在纸上，金发男子皱眉，什么？眼神冷冽，你刚说什么？凌晨1点左右，公主殿下与公爵在冷宫秘密幽会，这消息可靠。皇室暗影，骑士陈升。是的，没有错。我们现在该怎么办？目前我们要不要继续对他们分别进行监视？先继续分别监视，别打草惊蛇。声音压得极低，仿佛怕惊动暗处。莱文认识的莱修斯太天真了，几乎到了愚蠢的地步，而且不会做任何像这样不光彩的事，背着朋友跟踪他，所以我不想让他失望。如果莱文发现我对他的感情，你说什么？莱西乌斯，我们都是男人，你什么意思？你喜欢我？我甚至都不想去想象那样的一个未来，所以我必须彻底隐藏这些感情。金发男子回神，歉意一笑，抱歉，走神了，就随他们去吧。帝国最伟大的公爵和帝国公主坠入了爱河，这是一件好事，但是我究竟还要将这些感情隐藏多久呢？时间不断流逝，一晃5年过去了。在那个时候，莱西乌斯登上了王位，森林里公主剑术精进，与银发男子对练，剑锋扫落叶，公主的技艺也有了很大的提高，她居然能挡开我的剑。对练中，公主差点滑倒，银发男子稳稳拖住她腰，地面湿滑，请注意安全。公主红着脸道谢哦，谢谢您，大人。殿下，您知道吗？那属于你的紫罗兰香气总是让我抓狂。大人，公主抱住公爵，心跳如鼓，你偏执人设演的太像。过关，公爵眼睛发亮，真的？那我能停下了吗？公主大力点头，男子笑开，樱花落在她发梢，因为你教得好，我才学得会啊。几小时后，夜色笼罩城堡，想想看，自从你被附身，已经过去5年了，时间过得真快。公主望着建筑呢喃，我知道，对吧？对我来说，都已经过去22年了。更重要的是，你把冷宫当成自己的房间了。这里没人唠叨我要当个贵族之类的事，而且我也不用穿不舒服的裙子。说实话，这比我在皇宫里的房间还舒服啊。说到这，小说很快就要开始了，泽维安就要来冷宫了。公爵问，你有那么开心吗？当然，这是我的第2最爱。泽维安，我想知道他会有多帅。我在读小说的时候就一直在想象，我泰姬第2喜欢的。公爵嘲讽到第2喜欢的，你以前还说泽维安是你最喜欢的人呢，难道你不知道女人的心是善变的吗？我最喜欢的早就变了。公爵询问是谁，公主称这是个秘密，一个非常酷且善良的人。不管怎样，按照原剧情，一场战争很快就要爆发了。原著故事中的那场战争，在其中泽维安是以海伦帝国囚犯的身份出现的，就是这个。我听说这部小说的男主角卡利昂把他设置好，这样海伦帝国就能故意获胜。但是为什么我一直感觉如此焦虑？你没必要摆出这么严肃的表情，这是一场终将过去的战争。公爵却猛地起身，将他按向座椅。我是军队统帅，怎能不在意？他声音急促，手扣住他肩膀，力道带着焦躁。这是一场主角甚至都不露面的战争，那有什么大不了的？公爵眸中翻涌暗色，但是自从我成为一名剑圣以来，我的直觉从未出过错。公主跺脚，姐姐别再让我不安了。原剧情说这战争没大事的，没错，罗莎琳从来没出过错，所以咱们别再为此担心了。这种不安的感觉可能只是不必要的担忧。巴哈特帝国皇宫，恢宏宫殿群在阳光下闪耀。哈呀，海伦帝国皇帝早逝，太子已经继承了他的皇位，巴哈特帝国的皇太子卡利昂。巴哈特叹气，但我仍然只是王储，我完全掌控皇帝的权力已经过去很长时间了，但那些制衡我的势力真是烦人。灰发老者躬身，王储殿下，若二皇子与大公爵觊觎王座，他停顿，眼神暗藏锋芒，不如挑起与海伦帝国的战争，让他们去前线。卡利昂挑眉，让敌人互相消耗，这主意这是正确的。如果我们在战争开始后提拔在军队中地位稳固的大公为了巩固他所支持的二王子的地位，肯定会把毫无经验的二王子带到战场前线。这是真的，即使大公帮他，如果一个对战术一窍不通的白痴王子带头，结果显而易见。正确，要是我们错失用黑魔法除掉他们，并让其看起来像是死于战斗的这个机会，我们将能够毫无嫌疑地处理掉他们。而且就算出了问题，著名的卢因公爵就在边境，所以他们肯定无法活着回来。如果那种情况发生，事情可能会比我想象的更容易解决。那么首先是安插在海伦帝国的间谍。刚要开口，窗外传来嘈杂声，什么动静这么吵？他皱眉睁眼，波光粼粼的湖面，小船里的少女们
们笑嚷：“泽维安爵士，你太美了，就算你找遍整个大陆，也找不到像您这么英俊的人。”泽维安先生，灰发老者禀报：“是八皇子萨维安因美貌闻名大陆，没背景的弱子怎活到现在？”卡利昂烦躁：“这没用的皇室成员留着添堵，我该如何对付那个没用的王室成员？他长得挺俊俏，要是我把他卖给那些野蛮人，肯定能卖个好价钱。”老者躬身：“可他毕竟是皇子，关乎帝国颜面，那把他作为战犯送到海伦帝国去怎么样？”卡利昂暴毙冷笑：“尊严我不在乎。八皇子泽维安因其美貌而闻名于整个大陆，而且尽管身为王子，他甚至还接受过如何在床上伺候人的训练。爱在宫里没有任何靠山，也没办法了。要不我们把泽维安王子当作战犯送去，还让他当间谍，若用得好能离间海伦帝国皇室。还有传闻说，老者压低声音，如因公爵与海伦公主有特殊关系，在他们联姻前派萨维安去搅局。”卡利昂猛地转身：“联姻皇室与公爵联姻会巩固他们权力。的确，如果海伦帝国的皇权变得更加强大，等我成为皇帝时，我的地位将会受到威胁。是的，无论是王储还是公爵如果那个孩子一心想要引诱他们，他们肯定会爱上他的。那我们就派八王子托杜克、如英去。要是公爵被那孩子迷得神魂颠倒，然后叛逃到巴哈特，那就更好了。你在说什么？你怎么能把一个敌国公爵带到我们的王国来？作为最年轻的天才剑圣，他难道不会对我们的帝国有所帮助吗？还有，我自己也想和他较量一场啊！既然说到这了，也许我也该去拜访一下海伦。”仆从惊讶难道你打算参加这场战斗？如果二皇子和大公战死沙场，你将是第一个被怀疑的人。卡利昂笑着：“哈哈哈，你为什么这么惊讶？我可以偷偷去。”在帝国公主的宫殿花园，阳光透过枝叶洒在精致的茶桌上。某侍女突然指着远处，兴奋叫嚷：“看那边！”另一侍女捂嘴轻笑：“天呐，大人今日又来了！没错，看看从公爵眼中流淌出的柔情蜜意，能得到像伯温公爵这般英俊之人的爱，我太羡慕公主了。”花园凉亭下，公主身着粉白纱裙，指尖轻轻戳戳对面银发公爵的手臂，笑得狡黠：“嘿嘿，姐姐你看，大家都觉得咱俩在恋爱呢。”公爵无奈扶额，嘴角却藏着笑意：“就如你说的，顺着他们认为的演就好。”公主双手合十，眼中闪烁期待光芒：“太棒了！那现在是时候启动我们拯救世界的计划了。”于是，公主与公爵的丑闻传遍了整个宫殿。而罗莎琳听到那些谣言后，想出的计划是用同情诱惑泽维安计划。这位与公爵正在交往的公主，背着公爵与另一个男人有染。公爵对此感到震惊，在泽维安面前露出了软弱的一面。心地善良的泽维安安慰公爵，接着公爵对泽维安心动了。在这里，他开始悄悄地追求她。泽维安爱上了那位对他痴迷的公爵，从而避免世界被毁灭的结局。公主兴奋地拉着公爵演练，计划就位，就看你的演技了，姐姐得多练习啊，明白不？公爵无奈应下内心吐槽，刚演完偏执男主，又要扮悲情角色，这戏路跨度太大，哇，这可真难。公爵瘫在花园长椅上哀叹，和罗莎琳见面有趣，可演技可太耗神了。他扯了扯领口，金发微乱，能休息会儿不？多么令人放松啊！话音刚落，身后传来熟悉的脚步声。公爵回头，你在这儿？就见金发的卢英站在光影里，身着绣纹华服，像从春日画卷走出。你刚才不是在睡觉吗？我悄悄进来，还以为你在睡呢。公爵忙摆手，只是闭目养神。不过你怎么知道我睡眠不好？作为这个世界上的一个男人，我从小就无法避免参战。从我第一次在那里杀了人那一刻起，我无法好好入睡，因为死在我手上的人会在噩梦中来找我。但要继续活在这个世界上，我想未来我也不得不忍受这一切。伯温，如英望着他，轻声说：“你在这儿很容易放松下来，所以安心休息吧。”公爵愣住，心口涌起奇异暖意。如果你累了，想来这儿小睡一会儿吗？我会给你躺在本帝王腿上的荣幸。好呀，那我将毫不犹豫地接受这份荣誉。啊，好舒服。罗莎琳应该结识这样一个善解人意又心地善良的男人。尽管这是一段假恋情，但我还是忍不住担心。我在想，是否有合适的人呢？哦，想起来了，确实有那个人，历代担任大法官的马托斯，公爵家族的长子，年轻的公爵约瑟夫。我之前和他交谈时，他看起来成熟又有责任感，他还长得很帅，所以我听说他在年轻姑娘中很受欢迎。太棒了，下次我应该把他的事情告诉罗莎琳。也许是因为我已经排解了心中的忧虑，而阳光又如此温暖，但我感觉自己可能真的能在时隔许久之后第一次好好入睡了。他说着打了个哈欠，模样有些慵懒。在过去的5年里，我一直试图无视有关公主的传闻，毕竟对此我无能为力，但像这样，你此刻就在我身边，仅此一点就足够了。陛下，侍从单膝跪地，声音带着颤抖，有紧急军情禀报。如因皱眉，我下令不准任何人竟然敢靠近我这里，不是吗？侍从额头冒出冷汗，对不起，可巴哈特帝国的军队正袭击海森领地，还有人看到卡利温王子的踪迹，这种小事派援军不就好？你为了这么一件琐碎又紧急的事来找我？在巴哈特帝国的军队中，我们收到一封电报，称有人发现了卡利昂王子，以残忍著称的臭名昭著的卡利昂，巴哈特要亲自来了。如果达到剑圣级别的卡利昂亲自前来，如英肯定会坚持自己去，尽管他正遭受后创伤带来噩梦困扰，务必确保这没有传到莱文的耳朵里。几天后，巍峨的宫殿在阳光下闪耀，信使冲进殿内，海森领地遇袭。陛下，我是边境守卫，恳请您准许我出战。公爵站在门前，我有急事要与陛下商讨，快开门。侍卫鞠躬致歉，抱歉，陛下严令，不准您进宫。公爵瞳孔猛地收缩，你说什么？等一下，他不仅隐瞒了伯爵领地正遭受攻击这一事实，甚至还拒绝见我。莱修斯到底在想什么？目前与原著故事不同的是，由于卡利昂参战，结局变得难以预料。按照原剧情，
将哈维安作为囚犯带来，我必须亲自投身这场战争，并带领他走向胜利。公爵疯狂敲门，陛下，伯爵领地的指挥体系一片混乱，你知道巴哈特王储有多厉害？这就是为什么我必须亲自去。为了帝国，请允许我展开行动。你在干什么？放开我！侍从想拽他衣袖，却被他狠狠甩开。放开我，这是关乎帝国存亡的事。皇帝沉默许久，终于开口，让杜克·伯恩进来。公爵大步流星走进殿内。莱修斯，你这是什么意思？把我排除在去阻止卡利恩的部队之外？你知道我是唯一能面对他的人。如果你参战，你只会再次受苦。哈，你刚才说什么？你让我留下？难道要我看着帝国陷入绝境？公爵逼近半步，眼里的痛与怒几乎要溢出来。上回战争的创伤还没愈合，你就想重蹈覆辙？皇帝终于抬眼，目光沉沉。好吧，我允许你部署。莱温·伯恩，随你所愿。莱温·德·贝文，按你的意愿去做吧。公爵心中震撼，暗自思忖，氛围和声音都完全变了。这就是我听过的那个最初的莱修斯吗？他深吸一口气，强装镇定。那我先去准备部署，因为情况紧急，这是首次派遣。莱修斯瞥他一眼，稍后再谈，别太恨我。等等，他的声音颤抖得太厉害了。会不会是？公爵震惊。公爵看着莱修斯轻声说，我是不是对你做了太多过分的事？我只是担心帝国士兵们可能会受伤。请别哭。莱修斯却突然靠近，眼神带点迷茫与期许。你说会不会是？这让你想起过去的日子了。每当我哭泣时，你总会拥抱我来安慰我。如英无奈又心疼，抬手摸摸他的头。我没哭，只是你这模样，真像小时候一哭就找我哄。没错，小莱西厄斯就是个爱哭鬼。我猜这一点一直都没改变。你说的对，我还是那个爱哭鬼莱修斯，所以你会再次安慰我，对吗？这是怎么回事？我是在胡思乱想吗？他好像在跟我调情。作为莱修斯最好的朋友，我应该只要安慰他就好，这绝对不是为了我自己开心。当然啦，毕竟我们可是最亲密的朋友。夜色渐深，莱修斯却想起如英即将出征，你明早就要去海森领地。公爵回答，没错，这就是计划。战场上的骑士们会等着我，黎明出发前，今晚留下吧。他眼神里的期许让如英无法拒绝。宫殿外月光如水，照亮古老建筑。如英躺在榻上，看着忙碌的莱修斯，不住问，我到底在干什么啊？不管怎样，从我们小时候起，我面对莱修斯的考验就一直很脆弱。莱修斯回头，必须在黎明时分离开，对吗？你为什么那样看着我？已经过了午夜了，你为什么还不睡觉？快过来，咱们一起睡觉。莱修斯脸一红，我还有很多工作要做。好吧，但在完成适量任务事情后，你应该睡觉。一个对帝国如此忠诚的人，怎么会被称为一个痴迷的疯子？可怜的莱西乌斯。几分钟后，他盯着桌上未写完的文书，笔尖悬在半空。如英睡在我的床上，这比我想象的更刺激，很难抗拒。不冷静点，莱修斯，我应该专注于工作。第二天，我带领了伯恩骑士团，身披黑袍，向着边境进发，朝着边境墙连续骑行4天之后，我们终于抵达了黑森伯爵的领地。可城墙上的守卫却拦住了他们。一名守卫扯着嗓子喊道，就算你们是支援骑士团，也得交过路费，没钱就回去。骑士团成员们面面相觑，有人小声问卢英，大人怎么办？我们大老远赶来帮忙，连觉都没睡。卢英皱起眉，提高声音反问，你看我像普通骑士吗？守卫们一愣，有人嘀咕，他看着是有点不一样，但怎么看都像在虚张声势。等一下，那花白的头发，难道会是？那不是杜克·如英的伯恩吗？其他守卫瞬间慌了神，结结巴巴的喊神什么？如英眼神冰冷，沉声说，我不会再容忍任何不敬，别磨蹭，立刻开城门。卫们吓得魂飞魄散，赶紧下令，快开城门。我听说他不会参加这场战争。城门缓缓打开，如英带领骑士团进入领地。进入领地后，骑士团成员们对如英钦佩不已。有人兴奋地说，不愧是大人，一下就解决了问题。也有人感慨，有盟友支援他们，还这么小气。这时，有士兵看到骑士团，激动地大喊，看那边，有骑士团来了。如英骑在马上，抽出佩剑，高声喊道，听着你们所有人，到目前为止，你们成功抵御了敌人的攻击。现在我，边境守护者如英·德·伯文，将与你们并肩作战。这场战争将以胜利告终。士兵们听到声音纷纷看过来，当认出是如英时，顿时欢呼起来。是边境守护者剑术大师来了我们营定了。如英无奈地想，虽然大家的反应有点尴尬，但重要的是让他们记住我的存在。可想到原剧情里罗莎琳的故事即将开始，罗莎琳捏着她的脸，认真地说，姐姐，要是想救人，连呼吸都得酷一点。与此同时，在城堡外的山林里，有个神秘身影出现，那人看着骑士团进入领地的方向，喃喃自语，那个人是伯恩公爵吗？太远了，看不清楚。但是哈维安·巴哈特，第8王子称，在一瞬间团结如此多的人，他比传闻中酷多了。皇子跑到哪去了？散开去找，我想更多的见识他的恩泽，但就目前而言，逃跑才是首要任务。传令兵冲进营地，嘶吼声响彻雨幕，是海森家族的奇袭混乱瞬间蔓延，士兵们手忙脚乱，有人扯着嗓子喊，快协助二王子整理装备，殿下刚刚收到一则消息，上面说伯恩公爵已加入这场战斗。二王子皱眉，贝温公爵卢英参战，他声音颤抖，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殿下有骑士强忍着惧意开口，要不撤离战场吧，回到安全的撤退点。二王子称，你说的对，我一介凡人哪能对抗剑术大师？他转身要走，却听帐外传来嘲讽，王子殿下因为一个剑术大师就要临阵脱逃，真是好风采啊。什么？你是谁？你这个混蛋，你怎么敢对殿下这样说话？我会处理好这里的事情，你这胆小鬼怎么还不赶紧滚？凯利安传来熟悉的声音，你在干什么？我说了滚远点。那我现在就走。所以这终于轮到我有机会见到大名鼎鼎的伯恩公爵了。我一直很好奇他是怎样一位了不起的人物。黑伦的骄傲
皇帝竟如此宠幸他。我想知道他的头盔下面藏着什么。那么士兵们，光是打这场仗有点无趣不是吗？那我们打个小赌怎么样？无论谁揭开了博温公爵的真面目，将获得一份世上独一无二的奖励。战场另一端，有士兵远远望见卢英，顿时沸腾，是贝温公爵。把他的头盔摘下来，身着银甲的公爵卢英高举武器嘶吼：“咱们占上风了，别退缩！”身旁战友瞬间沸腾，目光齐刷刷投向卢英。有人兴奋大喊：“那可是公爵大人！”卢英眉头微拧，盯着冲上来的敌人，心里直犯嘀咕：刚才还跑得没影，怎么突然全冲我来了？这也太怪了。可没时间细想，他只能咬咬牙，硬着头皮迎敌。众人欢呼雀跃，随着头盔的掉落，这是怎么回事？难以置信，他们居然这么兴奋，都没叫上我。凯利安看着这一切，这很奇怪，就好像有一道光指照在他周围，这种奇怪的感觉是怎么回事啊？对，这就是我想要的，这就是所谓的这个东西。战后，卢英拖着疲惫身子回营帐，心想他们通常吓得甚至都不敢靠近我，那为什么今天会这样？他们都是冲着我的脑袋来的吗？而且感觉他们也在冲着我的喉咙去。不管怎样，战斗现在已经结束了，所以我们要不要讨论一下该如何对付帝国的窃贼？黑森家族首领黑森戴托夫，一个小偷，肯定是有什么误会。我们调查了一场本应在半天内结束的战争，为何持续了1个多星期？结果发现，下令让这次行动不能以胜利告终的不是别人，正是黑森伯爵本人。所有迹象都表明你就是罪魁祸首。那不可能，求你了，听我把话说完。到底听到了什么？一个领主把自己的子民当作盾牌的故事，还是那个你背叛帝国，站在凯利安一边的选择？公爵，紧急消息，回到领地。卢英还在琢磨战场上的古怪，却接到急报，巴哈特已承认失败，并提议签订一项条约。要签条约，代表居然是凯利安王子。夜幕降临，卢英独自坐在营帐，望着远处城堡轮廓，满心疲惫又焦虑。现在我该怎么办？二王子逃走了，巴哈特示意投降，这很好，但是凯利安负责处理该条约。凭良心说，凯利安到底是个怎样的人呢？用一句话来概括，他是个恶魔。如果能独占沙维安，他会毫不犹豫地杀掉一个孩子。的意思是，毕竟他确实继承了真正的恶魔血脉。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去见他呢。看着卢英的穿着，忍不住调侃：你认真的穿成这样去见公爵？你该不会是想勾引他吧？卢英瞬间炸毛，谁要勾引他？我是为了买武器，把礼服和珠宝全卖了，谁让你做到这种地步啊？画面切换到海森家族的领地，红发的海森伯爵正对着下属发火：谁让你们派手无寸铁的村民参战的？还有你海森家的是我，不是你。德米亚垂着头不敢应声，为了家族的利益，你应该设法嫁入高门贵族。卢英一脸苦涩，他刚转身就听到隔壁房间传来凯利安的声音，他居然让他来勾引我，我就在隔壁房间啊！他真应该在审讯结束后就把赫森踢出去，因为凯利安而低声抱怨着，怎么还想利用你妹妹来弥补你的罪行？正说着，门外传来轻柔的敲门声，公爵大人，您在里面吗？卢英心里一紧，他真的是来勾引我的。他深吸一口气，进来吧，什么事？门推开，身着红裙的德米亚怯生生走进，长发如瀑，他微微躬身，公爵大人，我能进来待一会儿吗？卢英盯着他的红发，脑海中闪过维瓦卢斯传说里的描述，德米亚，维瓦卢斯传说里的大反派，一头橙红色长发，是个骄傲又危险的美人，却是最恶毒的反派。谁能想到德米亚竟是赫森家族的女儿？我简直要疯了！先是凯利安，现在又遇到了德米亚。卢英心里发怵，结结巴巴道：女士，实在抱歉，我很累，改日吧。德米亚一愣，眼中闪过失落，立马拉上公爵的手，关上门。这种激进的做法是怎么回事？这就是成为真正恶女的意义吗？公爵称女士，这真的不合适。德米亚泣不成声，贝温公爵，无辜的百姓在受苦，求您帮帮海森家吧，求你了，我求求你！如果我想阻止我的父亲和哥哥，我需要像你这样有影响力的人的支持。卢英看着他绝望的眼神，心中一阵纠结，我真的要这么做吗？现在回想起来，很多情节早就和原著不一样了。早些时候，我无意中听到他对村民们的担忧，听起来十分真切。他继续哭诉，我愿意做你的情妇，或者满足你任何要求，求你了。天寒地冻的，而他却穿着那些单薄的衣服待在外面。我或许乔装成男人生活，但显然他也有自己的艰难困苦。也许戴米亚只是成了一个恶女，因为这是保护村民免受伯爵伤害的唯一办法。我再也不能对此视而不见了。他咬咬牙，我不会让你做情妇，但我可以和你合作，一起查明真相，救助海森家的百姓。我的意思是，我会站在你这边，我也希望你能属于我。既然我们现在是盟友了，我们何不从向那个让你下跪的人复仇开始呢？而且还不是一次，而是2次。哼！要是姐姐能成功勾引公爵，这整件战争事件说不定就会被掩盖过去。还是说你更愿意成为被忽视的那一个？下一刻，公爵出现在他面前。算一算，我一直在战场上不停地奔波，可你却在这儿闲逛，就好像这是在度假一样。哦，不会吧？你看上去有大把的空闲时间呢，那你就可以亲自来接待我了。公爵斜睨着，语调平淡却暗藏威慑，看起来你很闲，我希望你能来照顾我。红发贵族瞬间炸毛跳脚道：侍奉你我怎么能做这种低贱活？他双臂交叉，满脸抗拒。我可是贵族怎么呢？公爵却似早有预料，一向卑微的任务。公爵悠悠补刀：你不愿的话，就让德米亚小姐代劳吧，况且你该清楚我和公主的关系。红发贵族额头沁汗，眼神闪躲，支吾着您误会了，我只是想为您缓解疲劳啊，这是不是什么让我与皇室发生冲突的阴谋？公爵瞥他一眼，似笑非笑，真的？那我倒想让你侍奉。对了，我体质特殊，只用清澈山涧的水，早中晚都要。说着指向窗外，你去那边溪流取水。红发贵族脸瞬间垮掉，哭丧着，那溪流来回要走2小时啊。公爵却不再理会，如果你不想做，尽管拒绝，这样你就会有充足的时间，而且我们可以马上讨论到底发生了什么事。红发贵族咬咬牙，
憋屈应下，我去，匆匆逃离。公爵转身回房，推门却见红发女子德米亚，红裙优雅，眼神灵动。公爵无奈又带些宠溺，你在做什么？德米亚慌慌张张收手，脸颊微红，我就是好奇，没忍住。公爵轻叹步，更重要的是，我希望你对这次报复感到满意。正欲说话，想起重要事，神情严肃，有件关键的事，你可知你兄长那位伯爵已落入巴哈特帝国的王储卡利昂手中？德米亚瞳孔地震，惊呼神什么？我不动声色地查明了，卡利昂试图借这场战争除掉他国家的二王子，这样一来，他就能更轻松地登上王位。为此，他需要在海伦帝国内部有一个合作者。于是他贿赂了以贪婪著称的德托伯爵。德米亚瞬间苍白了脸，踉跄半步，我真的不知情。公爵沉声道，我没怪你，但要是皇室先知晓，你家族会被定性为叛徒。满门！德米亚浑身发抖，攥紧裙摆，满门被铲除。公爵凝视德米亚，目光真挚，我想保护你和你的家族，毕竟你是站在我这边的人。他缓缓摊开手，紫蓝光晕在掌心流转，所以帮我找到德托伯爵叛国的证据，我会一力承担，护你家族周全。德米亚望着那只手，内心挣扎，我该怎么办？我能相信公爵吗？可他会为私利牺牲无辜吗？公爵似看穿他心思，静静等待。德米亚咬唇想起公爵过往护佑，终是下定决心将手放入他掌心。我信您公爵，我帮您。协议签订当日，戴米亚夫人比我预想的更有能力，有这么多证据，我可以直接对卡利昂施加压力。很高兴见到你，伯温公爵。卡利恩的出现让我不知所措，他是最初的主角之一，难怪他的气场强大的惊人。你难道不打算摘下你的头盔吗？公爵身着银甲，眉头微皱，轻声自语，我本不想掺和，但不管怎样都该有个回应。黑袍男子坐在桌前，指尖轻敲桌面，声音沉稳，开始吧。这是一封信，详细说明了殿下是如何贿赂德托伯爵的。卡利恩勾起嘴角，似笑非笑，你居然找到了他，你若好奇我，大可直接问，我本就会知无不言。公爵大人。公爵心中暗忖，他这么笃定，难道还有后手？这封信足以扳倒王子，可他为何如此从容？那我再问最后一件事，伯爵在海森内部还有其他同谋吗？卡利恩闻言，指尖顿在桌上，眼神变得幽深，周围氛围瞬间压抑。那不是一个关于我的问题。他的眼睛变红了，别告诉我这就是罗莎琳提到的。卡利昂兴奋或起杀念时眼睛会变红，他有着恶魔的血脉，他这双眼睛要小心哦。卡利恩开口，那这个怎么样？看着公爵突然伸手，指尖触碰公爵的脸颊，声音低沉，我也会回答你那个问题，只要你成为我的骑士。公爵瞳孔微缩，心脏在胸腔内剧烈跳动，正僵持间，一名侍从匆匆闯入，单膝跪地，语气急促，殿下，恳请您原谅我打断谈判，可实在有紧急之事禀报。公爵猛地回神，拍开王子的手，后退半步，心有余悸的自语，我刚刚差点就应下了。卡利恩王子脸色阴沉，不悦道，我明令禁止任何人打断，你可知罪？侍从额头冒汗，却坚持道，殿下，此事万分紧急，八王子在归城中失踪了。公爵瞬间瞪大双眼，惊呼，八王子不是该还在巴哈特帝国城堡吗？他消失了。如果他和原版一样，哈维安应该还在巴哈特帝国城堡。卡利恩王子嘴角挂着森冷的笑，听到我的话，你没有退缩，我没想到你会对那个男孩感兴趣。杜克，嘿，看在公爵的份上，一定要找到他并把他拖回来，必要的话就打断他的腿或者杀了他，我不在乎。公爵，你在想什么？你的表情很有趣。公爵转身，神色疲惫又无奈，这是什么？他在拿人的生命当儿戏吗？他简直就是个恶魔。嗨，卡利恩王储，我觉得我成不了殿下您的骑士，我尊敬陛下，他是一位仁慈的人。他看着公爵，似笑非笑，你的皇帝仁慈，别天真了。什么？他为什么那样笑？谁能有我们的莱修斯那么温柔？对公爵说，你是真的那么天真，还是你们的皇帝就是那么狡猾？好吧，那我就同意这件事。行吧，我改变命令，不杀八王子了，但因我方出了这档事，谈判只能暂缓。正如你所听到的，由于我方的这个问题，似乎进一步的谈判已不可能，所以我们很快就会再次见面。是的，明白了。出来后，众人问公爵，协议进展顺利吗？这件事已经延期了，他们说让晚点再来。那些野蛮人，反正我对他们也没抱任何期望。那我们现在回城堡好吗？不，我们必须先找到一个人。如果一切如罗莎琳所计划的那样，我还不应该见到泽维安。但如果我现在不管他，谁知道他会遭遇什么？所以，首先我得找到他。巴哈特帝国的某位王子在这附近失踪了，立刻搜查这片区域，并把他带回来。帐外日光刺眼，帐内昏暗的阴影沉沉压下，他疲惫地按住额头，发出一声抑制不住的叹息。这该死的恶魔之力根本无法控制，胸口的印记灼热刺痛，那是流淌在他全身的恶魔之血。他的母亲，帝国的皇后，曾终日忍受着孤独，他早已厌倦了那位拥着无数后妃的皇帝。就在那时，一个恶魔出现，诱惑了他，他们开始了秘密的幽会，最终二人之间诞生了他。他凝视着自己的手，红色的眼瞳里映出一切的源头。我生来就流着恶魔的血，好在母亲将那段私情藏得很好，即使我没有像其他兄弟姐妹那样继承皇帝的血脉，也还是夺取了皇太子的位置。殿下，门外传来通报，我进来了。一个戴着兜帽的人走了进来，轻笑着开口，又在试图压制那股力量了，对吗？可是殿下，那力量是指赐予您这般贵族血脉的特殊天赋。来人继续说道，为何不坦然接受？来者是卡利恩麾下的黑魔法师巴图，他嗤之以鼻，贵族血脉，把恶魔之血说成是高贵的，真是个笑话。他猩红的眼睛在一片昏暗中缓缓睁开，对面前的兜帽人说道，我自己来处理。兜帽下的女人扬起嘴角，紫色的眼眸中闪过一丝探究，你是被什么引来的？在之前的盟会上就察觉到了。察觉到什么？是自那位公爵身上流出的黑暗魔法的气息。他眼睁睁地看着那个男人，黑暗魔法，一位剑术大师竟然使用了黑暗的力量。
呵，说真的，伯文公爵真是个有意思的男人，难怪我越来越想将他占为己有。烈日炙烤着荒原，银发男人在旷野中跋涉，长长的呼出一口气，他一瘸一拐的前进，脚下忽然一滑，整个人重重摔倒在地。好痛！难道是逃跑时摔断了腿？八王子在那儿！一声大喊划破寂静，他惊恐的抬起头，快抓住他，打断他的腿，别让他再跑了！骑兵们挥舞着铁钩，纵马冲来，这是卡利恩哥哥的士兵，他们已经追上来了，我该怎么办？铁钩在阳光下闪着寒光，径直朝他挥来。绝望中，他闭上了双眼。谁来救救我！金属的碰撞声与惨叫声骤然响起。这是什么声音？他睁开眼，一个身披金色甲胄的身影挡在他面前，剑尖滴血。这身盔甲和气场，难道是伯恩公爵？您没事吧，殿下？头盔下传来他听过的声音，真的是公爵。他挣扎着想道谢，却一阵头晕目眩。谢谢，殿下！在公爵的惊呼声中，他眼前一黑，倒了下去。他晕过去了吗？公爵摘下头盔，看着怀中昏迷的王子，还好，总算及时赶到了，不然这个故事的主角还没开始就要死了。但是现在我该去找塞维安吗？罗莎琳可能会因为我没按计划行事而生气。算了，先找个安全的地方吧。几个小时后，他在林中找到一间废弃的小屋，他将王子轻轻放在床上，王子发出一声轻哼。现在我明白罗莎琳为什么会偏爱塞维安了，连我这个女人都觉得她不只是漂亮，简直是惊为天人啊！好痛！王子的呻吟打断了他的思绪，现在不是欣赏他的时候，他的腿肿得很厉害，我至少得先做些紧急处理。他撕下一条布，小心地为他包扎，但即使经过处理，他一时半会儿也无法行走了。真够呛的。他疲惫地靠在床边，这几天发生了太多事，没想到不仅见到了卡利恩，连塞维安也遇上了。按原计划，我应该是在海伦帝国和他见面才对，以防万一，还是继续用头盔藏住脸吧。我得去问问罗莎琳，接下来该怎么办？他肯定又能想出新计划的，嘿嘿。而且从刚才开始，为什么我这么困？我不是有慢性失眠症吗？现在不能睡着。卡利恩的士兵可能还在附近，他强撑着眼皮，对抗着突如其来的睡意。塞维安猛地坐起，扑了过来。殿下，这是怎么了？塞维安将脸埋在他的颈窝，双手环住他的脖子，身体因恐惧而颤抖。他叫一声，殿下，请等一下。他却固执地抓住他的盔甲，不肯放手。请抱住我。他再次呢喃，湛蓝的眼眸中满是脆弱的恳求。请抱住我，公爵。怀中的身躯突然紧贴，他怎么会这样缠着我？我应该推开他才是。他却一脸平静。这是塞维安的呼吸比之前平稳了许多，手掌附上他的额头，烧也退了。我的光环正被塞维安吸收，难道我的光环能治愈他？虽然不明白这是怎么回事，但眼下我只能继续抱着他，这感觉有点奇怪。不，这是拯救世界的必要牺牲。林间阳光斑驳，鸟鸣清脆。他睁开双眼，我在哪儿？好像听到了什么声音。他循声望去，伯文公爵，你怎么会在这里？对了，我被哥哥的骑士追杀时，是他救了我。为了帮助一个素不相识的人，他比传闻中更强大，更令人敬佩。抱住我。但这记忆是怎么回事？请抱住我，伯恩公爵。等等，我到底对救命恩人做了什么？我终于见到了传闻中的公爵，不仅要他抱我，还强吻了他。我彻底搞砸了我们的初次见面，我得在他醒来之前赶紧逃走。脚踝一软，身体失去平衡一只铁手稳稳抓住了我的手臂。你没事吧？你的脚还没完全好，必须小心是，可我以为你睡着了，我才意识到还没自我介绍，我是海伦帝国的勒温德伯文公爵。塞维安回应我知道。冰冷的声音从头盔后传来，径直点明了我的身份。你是巴哈特帝国的塞维安王子，对吗？是的，我是塞维安巴哈特。公爵大人竟然知道我的名字。他的视线落在我缠着绷带的脚踝上，看来您行走不便。他沉吟片刻，随即说道，那么请恕我失礼片刻。身体突然悬空，我被他猛地抱入怀中，一声惊呼脱口而出。他抱着我，迈开沉稳的步伐。公爵大人竟然抱着我，周围的一切都化为温暖的光晕。这或许是我人生中最美好的一天。看，公爵大人回来了，你离开有一阵子了，我们正准备去找你呢。难道那位就是王子殿下那个，天啊，她真是太美了，简直难以置信。她是我见过最美的人，我从未见过如此神圣的美貌，真想再靠近一点看她。全都退下，谁允许你们在王子面前如此无礼？骑士们噤若寒蝉。我们错了，行了，你们去给巴哈特帝国发电报，就说巴王子在我这里。他独自穿行在林间小径上，脚步沉稳，木桶里的液体倾泻而出，闪烁着不可思议的蓝色光辉，比想象中还要沉重。他抹去额角的汗珠，长舒一口气。他警觉地抬起头，视线越过树丛。那是曾与公爵共度一晚的小屋，原来离军营并不远。一个声音忽然响起，殿下，这声音难道是？他惊愕地回过头，一名身着全副盔甲的骑士拦住了他，质问道：您在这里做什么？他浑身一僵，是公爵。他结结巴巴地开口，公爵的视线落在他缠着绷带的脚踝上，不容置喙地命令道：把那个给我。公爵伸手接过木桶，解释道：提着重物会拉伤你的脚踝，你需要多休息，我们一起回去。他连忙应声好。他垂下眼帘，小声道歉，是的，对不起，我只是想帮他。这个想法是不是很愚蠢？马蹄声在营地前停下，他坐在马背上，公爵扶他下马，主动说道：我来拿吧。怎么办？我的第一印象已经够糟了，内心一片慌乱，现在又擅自外出，这下彻底失宠了吧？一名骑士匆匆赶来，高声禀报：公爵大人。公爵闻声转身问道：什么事？骑士报告，巴哈特帝王储提出了非正式的协议，兄长，要是现在去见他，他惊恐地抓住公爵的臂甲，他紧紧抓着冰冷的金属，恳求道：公爵，拜托您了，能不能不要把我送去我兄长那里？想起来了，塞维安正是在躲避王储。公爵的眼神柔和下来，他开
开口安抚，别担心。公爵郑重承诺，殿下，我带您来此事为了保护您，无论发生什么，我都会保护您，所以请安心。他轻轻拍了拍王子的后背，王子沉默了。公爵转身对骑士下令，我马上去见卡利安王储。骑士领命，是，明白了。塞维安抚上自己的肩膀，心中默念，伯温公爵，在一直被轻视的巴哈特帝国，公爵是第一个如此温和待我的人。帐外，卫兵高声通报，殿下，伯温公爵求见。一个慵懒的声音从帐内传来，请进。公爵步入帐中，只见卡利安王储举着酒杯，轻笑道，哦，今天倒是带了礼数过来，没戴头盔，真是清爽。王储敞着衣襟，在遍地盛开的红玫瑰中示意道，那么坐吧。伯温紧张地垂下眼帘，答应下来。当然。这是什么衣服？卡利安的胸膛竟完全裸露，伯温的视线真不知该往哪儿放。卡利安举着酒杯，饶有兴味地问，你在沉思什么？他随即命令道，把谈判提案拿来，我看看。伯温局促地递上卷轴，低声说，在这儿。几分钟后，卡利安审视着卷轴，指出，第2条对我们太不利了，第3、5、7、8条也是。看来海伦公国竟是些土匪，真敏锐。伯温暗自心惊，他竟看穿了每一个只在为我方谋利的欺骗性条款。王储开口道，但是他将嫣红的酒液注入高脚杯，你每喝一杯这种酒，王储宣布道，我就会无条件让步一个条款。他凝视着杯中自己的倒影，要我喝这酒绝对不能喝，谁知道里面加了什么？况且一旦喝醉，黑魔法就会失效。王储拖着下巴，玩味地问道，怎么样？你打算怎么做？但作为帝国公爵，我不能拒绝，尤其是在他主动让步的情况下。他下定决心，沉声回答，我喝。他拿起酒杯，一饮而尽。王储满意地说道，很好，那么我们商议第13条。他又喝下一杯，下一条是14条，接着是下一杯，然后是15条，第16条，这里面有一半都是毒丸条款。他脸颊发烫，却依然开口，那杯酒我也喝，我必须一边喝一边用魔力解毒。他仰头饮下，看到王储脸上浮现出一抹笑意，他再次举杯，一滴血从嘴角滑落，视线开始变得模糊。糟糕，必须保持清醒，喝得太快，魔力已经来不及恢复了。一只手搭上了他摇晃的肩膀，糟了，必须加快魔力的运转。他将手按上冰冷的胸甲，一股力量将他向后倒的身体稳住。卡利安的声音在他耳边低语，小心别摔倒，会伤到自己的。他什么时候到这里的？卡利安的拇指抚上他的唇角，轻轻擦拭着。他轻声说，这里沾到酒渍了。卡利安补充道，这颜色和你的红唇很相配。卡利安的脸庞凑得极近，呼吸拂过他的皮肤。他继续问道，不知道尝起来会不会和这酒一样甜？你说什么？心脏猛地一跳，你到底在？胃里一阵翻搅，心跳不受控制的加速。为什么眼皮变得这么沉重？哈哈，感觉很晕吗？卡利安提议道，那不如到我的床上去睡吧。伯温挣扎着拒绝，不，我没事。怎么回事？他惊恐地发现自己完全感觉不到魔力，仿佛被什么东西阻断了。他发出一声闷哼，身体不受控制地倒向王储，被对方稳稳接住，视野陷入黑暗。一个温暖的拥抱浮现，银色的长发顺着他的肩头滑落。王储的眼中闪过一丝惊诧，随即弯起嘴角。王储开口道，公爵，你可以走了。他猛地回神，慌忙道歉，我很抱歉，我一个男人突然拥抱他，是不是让他感到不快了？他回避着王储的视线，说道，那既然谈判似乎已经结束了，我就先告辞了。公爵的身影消失在帐外，王储注视着门口，低声呼唤，巴图。他转身问道，第8王子现在在哪儿？一个身披斗篷的身影悄然出现，他恭敬地问，殿下有何吩咐？王储解释道，我刚才短暂地抓取了公爵的记忆，塞维安·特雷德试图诱惑他，脑海中浮现出塞维安恳求的话语，抱住我。巴图惊恐地问，您读取了公爵的思想，您该不会是想杀了王子吧？王储的眼中燃起紫色的火焰，他低语道，我渴望公爵。他继续说道，所以我别无选择，只能除掉任何挡我路的人。我别无选择，只能铲除一切障碍。卡利安痛苦地闷哼一声，站在他面前的巴图被这股突然爆发的庞大邪恶能量震慑住了。何等惊人的邪恶能量！他快步上前，关切地问，殿下，您没事吧？巴图仰望着王储，脸上满是敬畏。这就是卡利安大人的真正力量吗？真是令人叹为观止。一丝微笑浮现在他唇边，但殿下的力量从未像这样释放过。难道说他的思绪转向那位银甲骑士？伯温公爵就是将殿下转变为真正恶魔的关键。卡利安恢复了镇定，他直视着巴图命令道，我们来测试一下。巴图的手搭上王储的臂膀，担忧的轻唤，殿下。巴图劝说道，既然伯温公爵和8王子在一起，现在杀了他，岂不是更难赢得公爵的支持？他继续补充，况且伯温公爵说过，他敬佩海伦皇帝的仁慈。卡利安的杀意瞬间停滞了，他收敛了外放的能量，承认道，你说的有道理，如果我杀了塞维安，公爵会厌恶我。巴图暗自一笑，王储不稳定的邪恶能量平息下来了。果然，伯温公爵就是关键。殿下，一个声音突然闯入，一名骑士冲了进来，神色慌张的大喊，请恕我失礼。他气喘吁吁的报告，刚收到紧急情报，托霍尔部落正朝着巴哈特皇都进发，你必须立刻返回祖国。卡利安满脸震惊，什么？托霍尔部落为什么会突然采取行动？他随即冷笑起来，这一定是海伦皇帝的计谋，目的是为了迅速结束战争，让伯温公爵回去，还说那个狡猾的家伙仁慈，真是可笑至极。卡利安转身命令道，巴图，去告诉塞维安，让他以囚犯的身份前往海伦帝国，然后诱惑皇帝，叫他把皇帝从公爵身边隔离开来。卡利安补充道，他背过身去，语气不容置疑地强调，但是绝对不许他碰公爵。是，我明白了。巴图躬身领命，随即转
转身，卡利安下令道：“那么我们其他人就立即启程返回祖国。”是。士兵应道。巴图嘴角勾起一抹笑意，他心中暗道：“抱歉了，殿下，但为了您的觉醒，我不能遵从您刚才的命令，请您理解，这一切都是为了殿下您。”夜色笼罩着森林，糟了，我的魔力流动突然受阻，无法化解9力，现在连黑魔法都失效了，我得赶快变回男人。伯温心急如焚，气息不稳，他策马疾驰，忽然眼前一亮，哦，在那边是我之前和塞维安待过的小屋。伯温立刻勒住马，对，我不能以这个状态回营地，看来今晚只能在那里过夜了。他推开吱呀作响的木门，探头进去，希望里面没有人。头盔突然滑落，哐当一声掉在地上，一抹紫光瞬间亮起。他抚着发烫的脸颊，心中一阵烦躁，真是乱七八糟，都怪卡利安。他索性往床上一躺，既然现在只有我一个人，不如就好好放松一下。在塞维安面前一直装酷，真是累死人了。也许是因为不再感到紧张，魔力流动似乎比之前更稳定了。他闭上眼，感受着体内逐渐平复的能量，一阵柔和的蓝光将他包裹，身体随之变回了男人的形态。他睁开眼，打量着自己恢复原状的手，谢天谢地，这次总算变回来了。然而魔力依然不稳定，还无法彻底解掉9力。他疲惫地自语道：“哎，不管了，酒劲上来了，先睡一觉再说。反正这种偏僻的地方应该不会有人来吧。”塞维安的身影穿过月光下的树林，啊，看到那间小屋了，能和公爵大人共用一个帐篷固然很好，但他似乎因为我而感到不自在，连盔甲都没脱。我还是在这里睡，好让他能舒服的休息吧。他走到门前，发现门虚掩着，便推门而入。塞维安的目光落在床上的人影上，顿时睁大了眼睛。伯恩公爵怎么会在这里，而且还没戴头盔？塞维安的脸颊泛起红晕。我想再靠近一点看看。从9位判断，他似乎喝醉了。他蹑手蹑脚地走进床边，他应该不会突然醒过来吧？塞维安的手指轻轻触碰伯恩的脸颊，呀，我碰到他了，连皮肤都这么光滑。早就听说他很英俊，但本人真的不，或许用美丽来形容更贴切。一阵巨响突然从屋外传来，塞维安闻声一惊，连忙闪到一旁。一只乌鸦不知何时落在了敞开的门前。那只乌鸦不是巴图的使魔吗？乌鸦凑近他的耳边低语道：“巴王子殿下，如果您不想吵醒他，就请出来一下。”塞维安回头看了一眼仍在熟睡的伯温，随即转身走出了小屋。屋外，巴图正静静地站在那里，周身环绕着不祥的紫色光芒。卡利安的下属在这里，你为何如此害怕？巴图微笑着说：“我只是来传达卡利安大人的命令。”果然，塞维安紧张地问道：“是什么？我哥哥给了我什么命令？”巴图的嘴角勾起一抹邪笑，宣布道：“诱惑海伦帝国的伯温公爵。”是什么？塞维安惊呆了。诱惑公爵大人，我原以为他们带我来是想让我作为囚犯去海伦帝国，诱惑皇帝把他变成一个暴君。巴图解释道，但公爵的能力超乎预料，所以计划变更为将他作为人才招揽到巴哈特帝国。巴图的声音低沉而有力，他俯身看着塞维安说道：“顺带一提，如果你失败了，殿下的性命就会有危险。”他将手搭在塞维安的肩上，继续说道：“请务必完成任务。”塞维安的思绪一片混乱。诱惑公爵大人，可是我怎么可能啊？我怎能背叛那个保护过我的人？清晨的阳光洒在林间木屋上，鸟鸣声清脆。伯温从床上醒来，发出一声满足的呻吟。他伸了个懒腰，啊，好久没有睡得这么安稳了。等等，神清气爽。他猛然惊醒，现在是什么时候？窗外已是天光大亮，我到底睡了多久？他从床上一跃而起，惊慌的大喊：“今天早上有会要开，我得赶快穿上盔甲，拿起我的剑。”伯温扣紧了金属护手，准备出发。他对自己说：“好了，现在得赶紧回营地了。”他骑上马，穿行在林间，不知道塞维安一个人还好吗？远处的小屋一闪而过，可为什么会这么心神不宁？昨晚的记忆含混不清，就好像曾与某人在一起。他催马向前，将思绪甩在身后，那一定只是醉酒后的幻觉，对吧？一名部下发现了他，惊呼道：“哦，那个人！”他急忙迎上前去，满脸忧色地喊道：“公爵，您没事吧？”士兵跟在他身边，语气急切：“您从昨晚就失踪了，我们都很担心。”伯温平静地回答：“我只是独自在山里训练，回来晚了些。”伯温继续说：“那我就去行政楼参加实务会议了。您要跳过今天早上的军事会议吗？”伯温简洁地答道：“是的。”他转向众人，宣布道：“昨晚已经和巴图方完全签署了协议，现在准备回家吧。”人群先是爆发出震惊的喊声：“神吗？”随即欢呼声响彻了整个营地。这场战争能这么快结束，公爵你真了不起。与此同时，伯温思考着，我也觉得很奇怪，卡利安到底在想什么？他竟然在喝了几杯酒后就同意了如此不利的条款。一名侍从匆忙赶来，轻声喊道：“公爵。”伯温转向他，问道：“你不是伯爵家的人吗？有什么事？”侍从凑到他耳边，低声说道：“迪米亚小姐想见您。”伯温点头应允，知道了，会议结束后我会去看她。伯温心里想，太好了，见了迪米亚就能回家了，我想我的床了。会议结束后，伯温来到了一座宏伟的宅邸前，德米亚将文件呈于桌前，语气坚定：“伯温公爵，这些是证明黑森伯爵腐败的文件。”伯温伸手接过文件，多谢您，女士。他的指尖划过纸页，内心不禁赞叹，在如此短的时间内找到这么多证据，他的能力确实非凡。在这个世界上，女性不能拥有头衔，这真是一件憾事。他本是下一任领主的最佳人选。伯温从文件中抬起头，目光落在他身上，辛苦您了，德米亚女士。这样一来，我们就能在保全我方伯爵势力的同时，铲除黑森伯爵。德米亚连忙否认，
微微垂下眼帘，不是您先帮助了我，我才应该感谢您，公爵。他深深地低下头，话语郑重，这份恩情我永世不忘。伯温看着他，纠正道：“女士，这并非恩情。”他露出一丝微笑，坦言道：“我只是认可了你的才能，招募了一位有能力的人。”德米亚脸颊泛红，眼中流露出喜悦。谢谢您，公爵。公主殿下真是幸运。伯温对他突如其来的话感到困惑，问道：“你说什么？”德米亚着敬佩的神情说道：“能有如此强大可靠的公爵在他身边，这是什么？听起来像在调情。”伯温注意到他微红的脸颊。等等，难道说与罗莎琳保持距离的训练，反而让我在他眼中显得更酷了？对，如果连德米亚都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对我产生了感情，那么我也许能轻易地引诱塞维安了。伯温的拳头不自觉地握紧了。伯温身着盔甲，汗水划过脸颊，先前的自信动摇了，或许不会那么容易。塞维安涨红了脸，挣扎着想自己爬上马背。他挥开伯温伸出的手，我自己来就行了，公爵。伯温坚持道：“殿下，还是我来。”塞维安立刻打断了他：“我没事，我一个人能上去。”塞维安暗自咬牙，不能再这样一直麻烦他了。可他为什么这么讨厌我？他身后的伯温则感到困惑。我自认对塞维安相当不错了。马蹄声在荒芜的岩地上回响，随后又踏入茂密的森林。最终，塞维安还是被伯温扶上了马。伯温从身后环抱着他，伯温从身后递过来一个黄色的小袋子。他说：“殿下，请收下这个。”塞维安惊讶地看着手中的东西，问道：“这是什么？”伯温解释道：“这是巴里波果冻，巴哈特帝国的国民零食。看您受了伤，又连日赶路，似乎没什么精神。”他露出一丝微笑，继续说：“我想吃点甜的，也许会有帮助，所以就带来了。”塞维安有些意外，结结巴巴地回答：“是吗？谢谢你。这种果冻在海伦帝国应该很难找到，公爵竟然特意为我带来。”塞维安将一颗果冻放入口中，真甜。但即使是这样善良的公爵，如果发现我是间谍，也一定会很失望吧？伯温戴着头盔的声音从身后传来：“殿下，请看前面。”他沉声宣告：“我们已抵达海伦帝国。”塞维安闻言猛地抬起头：“你刚才说什么？”远方传来人群的欢呼声，越来越近。伯温公爵回来了，民众们热情地高喊着：“夹道欢迎，感谢您，边境的守护神！”人群中爆发出伯温公爵的欢呼。塞维安的目光在喧嚣中逡巡，一位金发男子扬起手，高声喊道：“伯温，欢迎回来！”他身旁的少女也雀跃地挥着手：“这边。”那位少女在漫天花瓣中笑靥如花，声音清亮：“恭喜您取得胜利。”塞维安望着他，那想必就是公爵的恋人罗莎琳公主。果然如传闻所言，像太阳一样耀眼，和我真是截然不同。这股阴冷的气息是怎么回事？感觉和卡利安在场时一样可怕。塞维安的目光落在那股寒气的源头。哦，那个人是海伦帝国的皇帝雷修斯 T 海伦，可他为什么那样盯着我看？凯旋之后，我才刚刚回到帝国，我又一次投入了拯救世界的忙碌日程。伯温侧过脸，无奈地向身旁的罗莎琳问道：“我们真的非要做到这个地步吗？”罗莎琳斩钉截铁地回答：“当然了。”她气愤地控诉：“就因为你姐姐，我们的计划从一开始就注定要失败。夏比安现在连饭都不肯吃，一见到你就结巴。”她大声强调：“你难道还不明白，人类的未来就取决于我们吗？”塞维安的手指翻过书页，却突然停住了。他猛地抬起头，眼中满是惊愕：“怎么会？”与此同时，在皇宫的办公室里，雷修斯衣袍半敞，显露出结实的胸膛。他沉声问道：“所以，伯温在调查我的背景？”黑发侍从垂下眼帘，恭敬地回答：“是的，陛下。”伯温公爵的情报人员相当干练，恐怕已经掌握了一些信息。他略显不安地补充道：“不过，我们已经销毁了所有证据，即便伯温公爵也无法再深究。”雷修斯的手掠过桌面，指尖停在一只华丽的高脚杯旁。他确认道：“他真的什么也查不到吗？”黑发侍从的眉宇间流露出忧虑。雷修斯挺直了身子，继续说：“要知道，我能一直蒙骗伯温，是因为我亲爱的朋友，他信任我。”雷修斯举着酒杯，神情莫测。但如今他记忆起疑，即便找不到证据，猜忌也会如影随形。塞维安猛地举起酒杯，侍从被他突如其来的动作吓了一跳，脱口而出：“那您现在打算怎么办？”“我并非没有计划，不必担心。”雷修斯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微笑，轻声说道：“伯温从小就对弱小可怜的事物心软，正好可以利用这一点。”手中的高脚杯落在他脚边，他下令道：“给我备马。”雷修斯的手穿过金发，眼神变得锐利：“我要亲自向心软的伯温解释，为了帝国，我不得不做出不得已的选择。”马蹄声踏破雨幕，雷修斯随即踏入倾盆大雨之中，他任由冰冷的雨水浸透衣衫，在两名侍从惊愕的注视下站定，水珠顺着他湿透的金发滑落。侍从们失声惊呼：“陛下！”两名侍从神色惊恐地看着他，其中一人颤声问道：“陛下，您这么晚来此有何贵干？”雷修斯浑身湿透，他命令道：“立刻带我去见伯温公爵。”侍从连忙应声：“是，马上就去。”为什么陛下会在这个时间，还在这样的大雨里骑马赶来找公爵？难道有什么严重的事情要发生了吗？雨水浸湿了他的鞋履，在地面上踩出湿漉漉的声响。他大步流星地走着，身后的侍从心中充满了不安。雷修斯站在一扇紧闭的大门前，周身散发着不容置疑的气场。门声打破了房间的宁静。伯温疑惑地望向那扇紧闭的门，门吱呀一声被推开，他从床上坐起，不耐烦地开口：“我不是说了别来打扰我吗？”一只湿透的黑色靴子踏了进来，访客的声音响起：“伯温，是我。”伯温看清来人，震惊地失声喊道：“雷修斯！”他快步上前打量着对方：“你怎么连个信都没有？”
就这么晚跑来这里？他的视线落在对方滴水的衣摆上，补充道，而且你还全身都湿透了。话音未落，雷修斯突然将他紧紧抱住，伯温浑身一僵，因这突如其来的拥抱而不知所措。伯温慌乱的开口，等等，雷修斯，他不解地问道，到底突然之间是怎么了？雷修斯将脸埋在他的颈窝，声音闷闷地传来，我是有话要跟你说。他贪婪地蹭着，汲取着对方的体温啊，伯温的温暖，伯温的想要感受更多，这感觉快要让我疯了。胸膛里的心跳声震耳欲聋，雷修斯在他怀中颤抖着坦白，我在巴哈特发动了内战，我曾以为那是为了海伦。伯温浑身僵硬，无法动弹，他失声问道，你突然之间在说些什么？伯温困惑地轻唤，雷修斯的声音带着哭腔，伯温，我真的以为这是为了海伦，可一想到那些因我而受苦的人们，我的心就像被撕裂一样，我受不了了。但这一切都是谎言，事实上我根本不在乎海伦帝国，但这一切都是谎言，事实上我根本不在乎海伦帝国，我所在乎的只有你的安全。一想到那个该死的混蛋卡利安总在你身边徘徊，我就无法袖手旁观。伯温抬头望向雷修斯，塞维安颤声问道，雷修斯怎么了？雷修斯只是凝视着他，眼眸里翻涌着深不见底的漩涡。倘若你发现了我内心的这份黑暗，你一定会逃离我的，对吧？伯温在他怀中颤抖。塞维安抬头，声音因担忧而破碎，雷修斯，你还好吗？伯温大喊，来人，快叫医生！一个声音立刻回应，是的，马上就去。雷修斯的嘴角在黑暗中勾起一抹冷笑，所以我永远不会让你发现我真实的感觉。阳光穿过森林的枝叶缝隙，洒下斑驳的光影。伯温，雷修斯呼唤着，他悠悠地问道，如果你是个女孩，我们肯定会结婚的，对吧？成为皇后，那个位置未免也太麻烦了。年幼的伯温坦率地表达了自己的疑虑，我不确定，我其实不太想当皇后。雷修斯急忙道，我甚至会履行所有女皇的职责，所以请再考虑一下。伯温再也忍不住，发出了愉悦的笑声，他笑着说，这算什么？好吧，如果我变成女孩，我会再考虑一下的。雷修斯的眼中闪烁着明亮的光芒，他凝视着伯温，胸前华丽的宝石胸针也随之熠熠生辉。他郑重其事地说，真的，这是我们的约定，好吧，说定了。伯温回答。就在这时，一个清脆的呼唤穿透了时空，哥哥，伯温哥哥。雷修斯和伯温同时一怔，转过身去，哈，那个声音，一个金发及腰的少女正笑着向他们跑来。伯温脸上瞬间写满了惊喜，他喊道，罗莎琳。伯温起身向少女跑去。雷修斯急切地问道，伯温，你要去哪里？伯温渐渐远去，留雷修斯一人愣在原地。成人后的伯温同罗莎琳更是亲近，他们会开心的谈话，两个人两小无猜，情投意合。雷修斯轻声说，你看起来很高兴，伯温，但如果你身边的人是我，那该有多好。雷修斯的意识渐渐清晰，他枕在某个柔软的地方，缓缓睁开了眼睛。我不小心睡着了吗？这里是哪里？头顶传来伯温关切的声音。雷修斯，你醒了？你知不知道你突然倒下的时候我有多惊讶？伯温看着他，不容置疑地说道，总之先把衣服换掉，穿着湿衣服睡一夜会生病的。雷修斯愣了一下，他小声回应，好，我知道了。一醒来就能看到伯温，真好。伯温摸摸他的头说，但我的衣服你应该穿不下。雷修斯立刻回答，没关系，那不重要。什么？天哪，你太奇怪了。伯温说。伯温指了指旁边一扇华丽的双开门，提议道，那我的更衣室借你用吧，你去找找看有没有合身的衣服。雷修斯答应道，谢谢你。伯温他闭上眼睛，深深地吸了一口气，空气中弥漫着一股熟悉的令人安心的气息，是伯温的味道。他缓缓睁开眼，打量着眼前这间华丽的更衣室，墙上挂着象征王室的双件徽章，原来这就是伯温的衣帽间。雷修斯走到衣架前，手指划过一件件整齐排列的衣物，他认出了其中一套礼服，这不是上次宴会时穿的那件吗？还有这件是去年狩猎比赛时的。他的手抚上一件衣服的袖子，布料的触感冰凉而柔软。说起来，我认识伯温已经很久了，但我们甚至一次都没有一起换过衣服。一幕模糊的记忆碎片闪过脑海，过去的画面在眼前浮现。伯温笑容有些不自然。雷修斯不解地问道，伯温，你要去哪里？塞维安挠了挠头，回答，我要去我自己的帐篷里换衣服，我还想换一下我的内裤，明明在这里换就可以了。伯温的拳头在身侧不自觉地握紧，一种异样的感觉涌上心头。这是怎么回事？我感觉自己好像遗忘了什么重要的事情。伯温的手指在衣架上顿住，这是什么？他的目光被一个半开的衣柜吸引，里面放着一个从未见过的木箱。抱歉了，伯温，我不是有意要偷看的。他伸手将箱子里的东西拿了出来，那是一件折叠整齐的女士长袍。伯温将那件衣服从箱子里拿了出来，一串珍珠项链也随之滑落。这件衣服的款式根本不是罗莎琳的风格，那为什么会出现在伯温的衣柜里？不可能！雷修斯僵在原地，大脑一片空白，某种被尘封的记忆似乎正缓缓开启。身后传来雷修斯的声音，他正缓步走来。伯温大声喊出了他的名字，雷修斯。伯温坐在书桌前，抬起头，脸上带着温和的笑意。他愉快地问道，雷修斯，你换好衣服了？雷修斯拿着那件女士长袍站在原地。伯温疑惑地问，你怎么站在那儿不过来？伯温好奇地问道，你手上拿的是什么？在我衣柜里偷看什么呢？别告诉我你是因为没找到合身的衣服才拿它的。伯温的脸上浮现出一丝狡黠的笑容，他断言道，他们必须合身。目光触及衣物，这是……伯温的脑海中闪过一个画面，长发飘逸
的自己穿着一条淡蓝色的长裙，这是他为自己准备的衣服之一，以防万一，他又变回了女人。雷修斯打断了他的思绪，语气中带着一丝不确定。我在你的衣柜里找到了它，而且还不止1、2件，所以我在想，等等，如果我不快点解释，他肯定会误会的。伯恩慌忙摆着手，试图解释。雷修斯，我想这其中有些误会。这个吗？雷修斯却突然垂下眼帘，轻声道歉。对不起，伯恩。伯恩愣住了，完全摸不着头脑。为什么突然道歉？伯恩的眼眸低垂，语气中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他一字一句地说道：因为我这个皇帝还没结婚，所以公主的婚事才会一再推迟。他举起手中的女士长袍，仿佛那是某种不容辩驳的证据。他问道：这件衣服是为你和罗莎琳在冷宫幽会时准备的，对吧？空气仿佛凝固了，伯恩一时间竟无言以对，只能静静地看着他。原来雷修斯是这么想的，刚才真是吓了我一跳，还以为自己暴露了。伯恩心中暗自松了一口气，同时又涌起一丝愧疚，让他平白无故地感到自责。我真是太坏了，但是当下我似乎也找不到更好的借口了。伯恩将手轻轻搭在他的背上，温言劝慰道：别这样，你可是皇帝，婚姻大事自然要更加谨慎。他的掌心传来温暖的触感，让雷修斯紧绷的身体稍微放松了一些。伯恩继续说道：别担心我和罗莎琳的事，再说你妹妹可是喜欢帅哥的，你又不是不知道。伯恩话锋一转，脸上露出了轻松的笑容，他提议道：更重要的是，你不饿吗？既然来了，就在我这里吃完早饭再走吧。雷修斯愣了一下，有些意外，他下意识地重复道：早饭。伯恩指了指窗外明媚的阳光，解释道：是啊，你现在回宫的话，肯定又要忙于工作而没法好好吃饭了，对吧？雷修斯回答：我倒是不介意，不过就这样离开房间，总觉得有些尴尬。雷修斯红着脸，有些不自在的拉了拉身上明显紧绷的衬衫，肌肉的线条若隐若现。他低声问道：这件衣服是不是看起来有点小？伯恩的眼睛猛地睁大了，紧接着他再也忍不住，爆发出无法抑制的大笑。他捂着肚子，笑得前仰后合，大声喊道：噗哈哈哈哈哈哈！这是什么？雷修斯问道：你现在是在笑吗？伯恩一边擦着笑出来的眼泪，一边连忙道歉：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哈哈哈哈！他好不容易止住笑，拉住正要转身的雷修斯，承诺道：我不会再取笑你了，所以至少吃完饭再走吧。伯恩笑着转身朝门外走去，他愉快地吩咐道：我去准备一下，你随便从更衣室拿件长袍什么的穿上就出来吧。雷修斯看着他的背影，脸上带着一丝无奈的微笑，他回答道：好了，知道了，别笑了，快出去吧。伯恩关上了门，脚步声渐渐远去。伯恩，你知道吗？虽然是个很傻的想法，但在我找到这件长袍的那一瞬间，我曾有过那么一刹那的，我曾以为你或许是个女人。他松开了手，任由那件长袍从雷修斯手上滑落。雷修斯将长袍放在桌上，雷修斯微微垂下眼帘，想着如果那是真的，我就能将你留在身边了吗？宏伟的宫殿在澄澈的天光下静立，一声轻响划破寂静。罗莎琳眼神一凛，打气道：好了，姐姐，集中精神。他竖起食指，高声宣布：任务现在开始。伯恩满脸困惑地抬起头，什么任务？罗莎琳说道：得了吧，姐姐，你又在犯傻了。他提醒道：听着，就因为你不小心撞到了塞维安，我们目前为止制定的所有计划都泡汤了。罗莎琳说，她将一叠厚厚的文件拍在桌上，大声宣告：所以罗莎琳·海伦一夜之间想出了一个全新的计划。她得意地公布了任务名称：塞维安与伯恩的真正初次相遇。罗莎琳张开双臂，身后是她通宵绘制的布满潦草公式和图表的作战计划。伯恩猛地抓紧衣领，震惊地说不出话来。我只是想来告诉罗莎琳发生了什么事，可这到底是什么鬼任务？罗莎琳得意地公布了任务名称：塞维安与伯恩的真正初次相遇。罗莎琳张开双臂，身后是她通宵绘制的布满潦草公式和图表的作战计划。伯恩猛地抓紧衣领，震惊地说不出话来。我只是想来告诉罗莎琳发生了什么事，可这到底是什么鬼任务？罗莎琳抓着他的手臂，凑近问道：雷修斯来找过你，对吧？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伯恩略显尴尬地笑了笑，含糊其辞：啊，这个说来话长了。一个声音在华丽空旷的蓝色大厅里回响：什么？雷修斯？罗莎琳猛地抓住伯恩的肩膀，急切地追问：那天什么都没发生，对吧？你女扮男装的事没有暴露吧？伯恩被晃得头晕眼花，赶忙笑着安抚：真的什么都没发生。哈哈，伯恩道：总之就像你说的，雷修斯确实挑起了战争，但是这是他为帝国公民做出的选择，他正因此备受煎熬。伯恩回想起雷修斯将头埋在他的肩上的场景，他稍稍抬起身，凝视着他：罗莎琳，现在的雷修斯和原作里不一样了。伯恩继续说道：所以你不必太过担心。罗莎琳一言不发，只是静静地听着，她的金色眼眸中却写满了挥之不去的疑虑和一丝警惕。既然你都这么说了，罗莎琳靠在窗边轻声自语：不过还是有点在意。伯恩只能尴尬地笑了笑。罗莎琳的手猛地拍在桌上的地图上，眼神坚定：反正我们有比雷修斯更重要的事情。这就是罗莎琳的新计划，阻止原作的悲剧发生。她张开双臂，容光焕发地宣布。伯恩被她突如其来的举动惊得一愣。罗莎琳大声说道：那就是我希望你和塞维安能变得更亲近。又一个宏大的计划要开始了。但是脑海中闪过塞维安含泪道歉的一幕。伯恩用手指抵着嘴唇，神情困惑。他低声自语：但这可能吗？塞维安好像很怕
怕我。罗莎琳却狡黠地笑了，她竖起一根手指，自信满满的保证：别担心，姐姐，我有一个万全的计划。几天后，公主的宫殿花园里，喷泉在阳光下闪闪发光。罗莎琳将手放在胸前，满面春风地说道：很高兴见到您，八王子殿下，我一直很想见您。罗莎琳补充道：啊，我……塞维安说。塞维安的脸颊泛起红晕，轻声回应：我的荣幸，公主殿下。天啊！罗莎琳内心一阵悸动，也太可爱了吧，不愧是原作中的第一美男，简直是视觉的盛宴。不，或许该说是美人。罗莎琳微笑着伸出手，提议道：那我们坐下谈吧。塞维安连忙点头：好的。两人相对而坐，气氛一时有些尴尬。塞维安端着茶杯，默默无语。罗莎琳清了清嗓子，开口问道：说起来，您知道您居住的冷宫附近有个传说中的湖吗？塞维安惊讶地问：在我住的宫殿附近。罗莎琳凑近他，轻声说：是的，这是只有皇室才知道的秘密传说。塞维安的眼睛瞬间亮了，秘密传说，上钩了。罗莎琳在心里得意地想，现在皇宫扩建，那里已经鲜有人质，甚至连名字都消失了。但那个地方原本是被称为神之泪，再被称为鲁诺斯日，也就是神创造月亮的那一天。神明因自己的造物太过美丽而流下了眼泪，那眼泪汇聚成了如今冷宫后的湖泊。所以也有传闻说，在鲁诺斯日那天，神会为那个流下真诚眼泪的人实现一个愿望。塞维安的蓝色眼眸中闪烁着光芒，他轻声赞叹：哇！罗莎琳微笑着问：殿下有什么希望实现的愿望吗？塞维安结结巴巴地回答：有啊，我吗？罗莎琳端起茶杯继续说道：就算没有愿望，那湖本身也风景绝佳，所以如果您有时间，鲁诺斯日那天去看看如何？塞维安喜欢迷信，只要我透露这么多，他一定会去那个湖，到时他就会遇到等在那里的伯恩，然后他们就会有一场心动的湖边约会。罗莎琳在心里握紧了拳头。塞维安感激地说：谢谢您告诉我，公主殿下。罗莎琳笑着回应：呵呵呵，之后进展如何，请务必告诉我哦。神会为那个流下真诚眼泪的人实现一个愿望。塞维安的眼中闪过一丝决意。我的愿望是，几天后，鲁诺斯日，夜空下繁星点点，伯恩躲在树后，不禁发出一声赞叹：哇！我明白罗莎琳为什么选择这里，作为和塞维安的初次见面的点了。他凝视着波光粼粼的湖面，轻声自语：真是太美了。身后传来一阵沙沙声，伯恩警觉地转过身，他开口道：那是什么声音？伯恩循声望去，那个人是塞维安，正静立于湖畔，凝望着波光。塞维安，他已经到了，现在可不是欣赏湖景的时候了。伯恩立刻从藏身之处走出，开口呼唤：塞维安王子。塞维安猛地回头，惊恐地问道：谁啊？伯恩将手放在胸前，郑重其事地开口：这是我第一次正式向您问好。他自我介绍道：我是伯恩公爵，我和罗莎琳一起练习的帅气问候成功了。塞维安震惊地看着他，结结巴巴地喊道：伯恩公爵。好，接下来就该称赞塞维安美丽的眼睛了。伯恩想，他向前迈出一步，塞维安脚尖却不慎一歪，啊！塞维安惊呼一声，身体失去平衡，向后倒去。伯恩急忙大喊：殿下，危险！他眼疾手快地伸出手，一把将塞维安揽入怀中。发生了什么？塞维安缓缓睁开眼，映入眼帘的是伯恩近在咫尺的脸。伯恩关切地问道：您没事吧？伯恩继续问道：您受伤的脚还没完全好吧？能走路吗？塞维安用手捂住通红的脸，结结巴巴地问：伯恩公爵，您怎么会在这里？这真是天大的幸运！不，我又闯祸了。伯恩转身说道：我送您回宫殿，请靠着我吧。夏比安连忙摆手，语无伦次地回答：是的啊，不，我没事。伯恩注视着他，坚持道：您是因为被我吓到才摔倒的吧？他低下头，诚恳地说：所以，请允许我补偿您。塞维安涨红了脸，微微低下头，他小声地道谢：谢谢您，公爵。那么，请恕我失礼了。伯恩直起腰，一把将他背起来。塞维安惊呼一声：哇！伯恩背着他朝着宫殿的方向走去。我总是受公爵的帮助，既然都这样遇见了，我还是想说点什么。我该说些什么？我好紧张，约会什么的，我却把塞维安弄伤了。伯恩心里一阵慌乱，现在该怎么办？塞维安在他怀里轻声开口：公爵。他问道：您怎么会在这里？我来散步，我有点失眠。伯恩回答道：啊，我知道了。塞维安说：我的能力应该能治好公爵的失眠，好吧？鼓起勇气来，塞维安在他背上轻声说道：公爵，那个病，我想我能治好。伯恩轻笑出声：是吗？谢谢你的提议。他继续问道：你有办法治好这个顽疾？塞维安急切地强调：我真的可以。就在此时，一个身影悄然落在不远处的草地上。为什么那两个人会在这里？雷修斯躲在树后，不解地看着眼前的一幕。